好，大家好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学习一下 PP 八新特性技术讲解的第五集。第五集的话呢是 PP 8.0，因为到目前为止的话呢，从11月26号发布了 PP 8.0，到现在的话呢，PP 8.0.1啦等等一些还没有发布，所以说现在的话呢，还是11月26号官网所发布的 PP 8.0。它的源码的编译案中，我为什么首先第一个产生的，我们讲这个东西呢，我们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缘由，它的历史背景。有的人说啊，有的人不外乎有这么几种观点。第一个，我们为什么不在 Windows 下完成？我想说的是 Windows 下的问题太多了。Windows 下呢，它在尤其是源码编译这些领域的话呢，差得太遥远了。而且它的包的话呢，更新速度急嘛，性能因为受限于 Windows 客户端的问题，它毕竟不是服务器。好，第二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有的人问我为什么不在 Linux 下使用集成包 ？Linux 下的集成包本身就不优秀。第二，它在维护方面是一个。致命伤是一个硬伤。为什么呢？维护的时候呢，我们第一个要好维护，维护要简单，要读它能够单独维护，并且可以单独可管理，比如它的安装卸载更新不会影响到其他的一些关联的包，相对独立，对不对？集成包的话呢，集成它就有一个问题，如果一个包出问题的话，其他的包它在整个的集成包里面可能都会出问题，除非你对这个集成包了解的非常详细才可以，对吧？而且你更新其中一个包以后呢，可能会影响到整个集成包里面的链路和它的强加的一些扩展设计，所以这也是我个人特别不喜欢的。因为运维了这么多年，因为掉了太多的坑，所以现在咱们 Linux 的服务器上，咱们云之梦的 Linux 服务器上，几乎除了底层的 RPM 包，一律不用集成包。好 ，OK 啊，这是个人建议啊。如果大家觉得集成包大家就喜欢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只是建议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么 PP8 的话呢，首先我们要去下载的话，在哪下载？来看一下 PP.net， 这是 PP 的官网。然后呢，在这儿你看，我们就可以看到 PP8， 对吧 ？OK， 在 PP8 里面的话呢，有一个登录 page， 对吧？我们可以下载。然后在这儿的话呢，你看，对吧？11月26号发布的。然后在这儿你随便下一个就可以了，对吧 ？XZ 也行 ，BZ2 也行，或者是 JZ 也行，因为默认情况下我都是下载 JZ 啊，不行，自己的硬盘里面。一堆的后缀不同的压缩包啊，比较烦。其实这几个其实都一样，对吧？哦，这几个都一样。你比如这个是 X， 啊，咱们直接用 XZF 就能解压 ，XGF 就能解压，这两个比较通用啊，这两个比较通用。好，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你直接点下载，它很快就能下载下来。我已经下载下来了，对吧？八，还有一个包的话呢，是因为 PP 八它所需要这个包必须安装，不然的话 PP 八在编译的过程中会报错，不然会导致你安不上或者安不成功。接下来的话，我把包挪上去，挪到我的根下的 MNT 下。MNT 是一个测试文件夹，所以说我们为何不在这个栈程上进行测试呢？对不对？我们就在这儿进行测试就好了呀。这边我它关了哈。完了以后呢，大家看清楚我的操作啊。不要留神啊，因为我的那个敲代码的速度比较快啊，我的语速的话呢也比较快啊，语速也比较快，所以说大家的话呢尽量不要走神啊，大家去看我的每一帧的东西啊，每一帧的东西可能都是很宝贵的，大家去看一下啊。有的人说啊，看我的视频的话都需要 1.2 或者 1.5 两倍的倍速啊，那超音速我真是挺佩服你的。来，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。那这里面的话呢，首先要安装一些依赖包。这依赖包里面的话呢，跟我们之前有的人说，那之前的东西完全可以拿过来吗？比如说咱们之前学过 LNMP， 不可以，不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的话呢 ，PP8 它要求你的 Circuit 里面必须是三的版本，这就要求必须安装一下这个东西，提前安一下这个东西在底层，叫 Circuit 更 Dev， 它是三版本的，把它安一下。这个和之前是有所不同的。第二个和之前不同的是 ，PP7 当时不需要这些东西，但它现在需要。而且 PHP 里面所需要的 Circuit 它直接二就行了，所以也不需要你。所以说这两个东西是跟我们那一套课程最大的不同，我在这儿就直接说明，好吧？接下来啊，当然还有一个最大的不同就在这儿，编译参数肯定会因版本不同会大量改变，有的参数被干掉了，有的参数新增的参数，比如像这参数 enable， 对吧 ？OutCatch 虽然7里面也有，但是当时没有 JIT， 大家没有引起大家的注意。这个 OutCatch 优化没有引起大家的注意，明白我的意思了？比如说，有的人还有很多东西跟之前大量的不同，比如说 PTO， 对吧？还有什么呀？还有往后走 GD，
GD 的话呢，和以前的用法完全不同了。你比如说，它默认支持 PNG， 但它不支持 GPG 和 FreeType， 那这就很致命了呀，对吧？这就是很致命的致命伤了呀。OK， 所以说这些东西也大有不同。那么接下来，因为这一节的话呢，咱们编译时间很长，对吧？编译时间很长，我尽量让它快一些，而且到编译的时候稍微暂停一下。但是对于大家来说，并没有错帧，就是并没有感知，并没有感觉，只是我这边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对着一个屏幕干等20分钟吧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去 MNT 下转悠一圈，踏 XZF，然后呢，把这些东西该解压的解压了，PDP，我比较着急，然后我就把它们都给解压了，反正一会儿都要用，一会儿都要用。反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在这任何目录下，我们先把 CtrlV 粘贴一下，我们先把这个执行了。解压了，那就是个文件夹，一会儿再对付他们啊，因为我们一会儿要编译他们。编译三步走的话，大家还记得吗？第一个是 config，第二个 make install。config 是生成编译地图或者叫编译配置文件，make 是编译，make install 是安装。好，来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接下来的话就开始了。首先，我们先进入到 on 这个文件夹下，它的话呢，默认你用眼睛扫一眼，里面没有 config，因为为什么呀？因为需要用它 autogain 的 sh 来生成一下，对吧？来生成一下。生成以后，它就可以得到什么呀？它就可以 general 正在生成，对吧？生成我们的配置文件。有了配置文件以后呢，我们直接把它放到一个公共文件夹 USR，USR 就谁都可以调用。它正在往出释放，看这个时候呢，对吧？这里面 config 已经释放出来了，那我们直接粘贴，放到 USR 下的公共区域。那么别人在编译的时候不需要指定目录，因为 USR 下的 bin 大家可以直接使用，大家可以直接使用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它就安装。接下来的话呢？安装这两步，一旦 config 检错阶段，一旦给你检测了，那么 make 和 make install 一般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。接下来是 PDP，咱们快马加鞭的干哈，把它先复制一下，这比较 easy 啊。好，OK，最后没有太大的错误啊，没有太大错误，这就没有问题了。没有问题以后呢，那么我们进来在 PT8 下，注意我切换目录了啊。然后呢，我直接粘贴。粘贴以后，我们先检错一下。检错就是检测一下错误，如果它没有问题，make make install 一般不会有问题。你看，检着吧，在这儿呢，我们抽空赶紧检一下这个东西。第一，我们把 PTP 放到 USR 下的 local 下的 PTP 下，USR 下的 local 下的 index 下，对不对？配置文件。放到它的 etc 下，支持 FPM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是 FPM 了。既然都是 FPM，它的效率还不错，开9000端口，那我们就不再去生成比较老式的那种用法了，对吧？像 NGX 诞生本来就是 F，它就要对接 PP 的 FPM，对不对？像阿帕奇的话，它除了 FPM 对接 FPM 以外，它还支持什么呀？它还支持点 SO，对吧？扩文件。还有呢，这个是支持 MySQL，MySQLi 以及 PDO MySQL。看到了吧？这个呢很重要，支持 opcache，就是 zen 的 opcache，同时也支持了咱们的 git，咱们的 git 编译，即时编译。这是支持 JD 库，非常关键。JD 库的变化非常大，JD 库的变化非常大。如果你不加这几句话，FreeType 字体不支持，JPEG 不支持，这个要搞笑了。还有呢，char 没问题，OpenSSL 没有问题，socket 没有问题。还有呢，这个呢是 MPStream，没有问题，对吧？没有问题。还有的话呢，这个是 XAML 支持，ZIP 支持，Zlib 支持，SNMP 监控支持，mHash 支持，FTP 支持，对吧？BCMatch 支持，SOAP 支持。还有呢，还有后面的这几个的话呢，用的比较少。这几个的话，可能对大家来说见的比较少，对吧？反正总之啊，我把这些稍微能常用的、能用到的，我就都开了，我就都开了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呢，咱们来看一下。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。完了以后呢，我就把这一部分拿过来。好，自检完毕了，看到了没有？Thank you for using PDP，那就好说了，对吧？那就对付它。make，然后后面的话呢，make install 开干。make install，我们来看一下。
这个过程的话呢，比较艰难了。这个过程非常艰难。这个过程里面谁最艰难？咱们都知道啊，当然是编译最艰难了。编译最艰难了，编译这个过程中需要把咱们的源代码的 C 语言统一的生成咱们的，对吧？统一的生成咱们的二进制程序。二进制程序的话呢，最后再去执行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快得很多，对吧？主要是为了它可以直接和 CPU 可以快速的配合在一起，所以才需要编译嘛，对吧？所以才需要编译。所以咱们 PGP 的话，本身这门语言本身啊，它是一个解析性的语言，它不是编译性的语言。它其实它的速度都已经达到极致了，在目前这个水平下，x86，对吧？CPU x86 的环境下，它其实以解析性的语言已经达到极致了，它跟 CPU 是有一定关系的。这个呢，接下来的事情呢就是等。接下来的事情就是等。为什么我这一集总共就讲这么多呢？因为说实话，这个等就得等半天，所以说我把它的配置啦，等等一系列放到了后面，包括它与 NGX 的结合啦，放到了下一个小节。因为这个小节大家可能，如果电脑的配置、虚拟的配置给的不是很高，比如1G 啦、500，对吧？516啦，或者是256兆啦，那就更可怕了，怎么着也得512吧，对吧？那这个的话呢，可能得一二十分钟，我这个的话呢也得一会儿，大概时间的话呢是十分钟，十分钟到二十分钟左右，应该就才能编译安装完毕。那这样呢，咱们就先稍微等一会儿，好吧？稍微等一会儿，然后呢，咱们稍后呢，它会安装完毕，安装完毕呢，然后呢，我们最后进去以后呢，去看它安装了些什么，好不好？稍等片刻。现在的话呢，应该是编译完毕了，对吧？Build complete。后面的话呢，应该是他说是你不要忘了 to run make test，不用 make test 了哈。make test 的话就是说在稍微测试一下，在 make install 之前测试一下，不用了。现在的话呢，我们就对吧，安装完毕了，make install 最后的一部分是 install，看到没有？installing 它就是一个 install 的过程啊，生成了一些常用的 bin 二进制文件，比如说 ppypads、ppconfig，这是后期打模块的用的，对吧？也很重要，ppclean 对吧？fpm。这些东西你看都已经生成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并且还生成了，你看这种 PDO 都已经搞定了，并且它还生成了一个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在 USR 下的 local 下 PDP 下，我们进去看一个 label 下的话呢，有一个 PDP，看我的目录是不是在 USR 下的 local 下的 PDP 下都已经安好了？label 下的 PDP 下，然后 extend 看看有没有安装类似于点，像 Windows 下是 DLL，Linux 下呢是点 SO，对吧？看到了吧？模块，你看有模块了吧？动态模块叫 opcache.so，也就是说，在后面的配置中呢，我在这个地方先做一个预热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要使用 opcache 以及 git。那么官方在编译完毕以后呢，自动就生成了一个 opcache.so。我们把这个模块，它是一个动态模块，我们把这个模块，然后呢放到配置文件里面，它默认是不支持的啊。然后呢对它进行一些调配，参数的调配，包括以及后期的 git。那么 OK，那我们的 opcache 以及 git 的优化就都用上了。对不对？建议在项目中、真实项目中当然是要开的了，好，咱们知道一下这个东西啊，知道一下。也就是说，所有的其他的模块都已经搞定了，那么唯独这个 opcache.so 这个模块的话，现在目前变成一个动态模块，其他的呢有很多是动态模块。后来慢慢的在演变的过程中呢，PDP 到七呢，慢慢的很多的常用模块都被纳入它的体系内，那么变成了它的直接编译的过程的静态模块。对吧？静态模块，OK。那么这一块的话呢，基本上我们到现在为止，我们来观察一下 MNT 下这三个都已经搞定了。编译完以后放到了 local 下，local 下呢，这里面有个 PGP 就是 PGP，NGX 呢就是 NGX。看到了吧？其实到现在为止，我们的环境其实就差不多了，叫 Linux LNP 啊，Linux NGX PGP，而且 PP8 我们现在都已经非常完好的把它安装上去了。基本上该有的模块呢都已经都有了，对吧？MBString 啦，JSON 啦，该有的模块它就都有了。那么在下一个小节中呢，我们会想办法把它打通，那么 PGP 与 NGX 之间的结合，对吧？我们会把它们都打通，好，进行一些简单的配置。至少你得看到它俩人结合了吧？NGX 和 PGP 到现在还没有结合呀，NGX 对吧？访问一个 PGP 能不能打开 PP 的页面呀？这都是问题，好，那么。本节呢，我们就先简单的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